来过一下，过一下，等会儿过一下。大家好，塞尔维亚的一个面积非常大。现在就在阿加利亚的威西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孟加拉。都说孟加拉的火车特别的神奇，到底是不是真的？里边到底什么样？我们今天就来见证奇迹。兄弟们啊，这个就是火车站门口，今天我们就进去看看啊。你好，哎，他们都特别友好，你看看，都是一排一排的这个三轮车啊。你看啊，他们这儿除了三轮车，还有人力车。这个火车站还是比较嘈杂啊。看看大家这是干什么的都有。哦，他们的这个时刻表都是这个一张纸固定的啊，贴这儿了啊。然后我们一起进去看看啊，这个就是他们的首都的火车站啊，看非常的面积非常的大啊。然后直接我就进来了，也没人检票，我就进入到站台了。这就是孟加拉的火车站的站台啊，站台也非常的古老，我觉得像咱们中国70、80年代。不过它这有一个大屏幕啊，也是那种马赛克屏幕，非常的不错啊。我今天呢想看一眼的这火车，是不是真的有人会坐在车顶上？然后呢，里边到底什么样？我们一起来看看。Hello, beautiful, very beautiful. 啊，你看他们来自于哪里 ？Very beautiful. আপনারা কোথা থেকে আসছেন না যাইতেছেন? 就是南边的，孟加拉南边这边的。孟加拉南边，你看这个美女多漂亮，这就是他们这儿的这个孟加拉的这个典型的美女，而且个儿比你还高呢。啊，这个穿高跟鞋了吧？穿高跟鞋了。那个阿爽，你负责给我整一套这么漂亮的衣服啊，非常好看啊。对，这种我们回农村的时候，我买给你一个。啊，买给我。你看看她的耳环啊，非常的她的耳环也非常的别致。孟加拉的女孩特别爱美，她跟那个阿富汗我觉得是相反的。阿富汗就是越低调越好，他们这儿就是越张扬，颜色越夸张，越不灵不灵就越富贵啊。对对对，兄弟们啊，你们看看啊，我们现在这火车站人已经非常的多了啊。那么多人。哇！你看，我要窒息了。对面啊，刚才都没注意看啊，对面全从那边过来了。过来也因为农村过来这边。哦，都上这边来了。所以你们看看啊，我们这儿多么的热闹。我一会儿想看看他这火车上啊，到底能坐多少人，到底是怎么检票的。嚯，开始顶瓶子了。哎呦我的天，好危险！哦，他把那个整个箱子顶帽子上了啊。这还是危险的吧？哦，你看看啊，火车来了，我已经看到了啊。阿爽，我问你，在孟加拉，男生女生是坐同一个火车车厢是吗？就是一个坐一起是吧？对。哦都是一起的，他们这边不分没有那么的传统，没有那么传统。里面有，他们上大学也是一起上的。哦，是吧？嗯，这一点还不错啊。他们还可以谈恋爱呢。我觉得我们上去，我怕下不来啊。到底有没有人会去上这个车顶啊？这是不是属于挂票？哎，到了。哦，你进去我怕你出不来呀。你看，你别上去，你上去你出不来了，你别上去。你俩要快速。我问你，能上车顶吗？有人会上车顶吗？有人现在这个是打卡到回别的地方，就是这能上去吧？能上去。那一会儿我们看一眼。好。兄弟们，你们看啊，他们这已经开始做好车饭了啊。这个黄瓜啊，直接往车厢里卖黄瓜，看看。哦，这直接就收钱了啊，兄弟们啊 ，very nice 啊。那个脑袋顶一个，还拿一筐，哇，上车了，拿着筐顶一盘子上车了，这么牛的吗？兄弟们啊，我准备拼了，我准备上一下这火车，看看里边到底什么环境。来，什么环境？这上不去，兄弟们。跟咱们这个挤地铁差不多啊，我能不能上来？哦，他们还准备下车呢啊，准备下车，他们好多人都没下去呢。不是下车，这个上车。哦，这上不去，兄弟们。哇，这里的味道啊，非常酸爽。这下能不能走啊？这个？
哦，兄弟们啊，看他们那也是，男女混坐的啊。其实，在这个穆斯林很多都是男女不混坐，但是孟加拉可以啊，走不动啊，跟咱们春运差不多。来，过一下啊，兄弟们，来找座了。来，你们看啊，他们这儿也都是啊，看起来环境比我想象的要好啊，可能是这个加班次了，还是怎么样？但现在还是不错的啊。哦，大货也都在这上头啊，就是味道特别的浓郁。Hello. What's your channel name? Oh, I take some video. 对，哦，火车开了，来，过一下，来过一下，哇，太牛了啊！太牛了，史上最牛！我不知道期间怎么那么快他们唱的，他们太小。兄弟们，这是拼了吧？这跑下来，我说完了，下不来了怎么办？我看着车从我旁边走，这真是拼了，兄弟们！我看飞下来了。他们这儿允许啊，因为没有门，可以跑着上车，也可以跑着下来。我看到了，这个玩法太孟加拉了吧？太刺激了！然后太刺激了！小哥哥从另外一个，你们跑完了之后还有人往下呢。啊，还有往上上的呢！我的天哪，太牛了啊！太牛了啊！刚才那个拍摄啊，出了点意外，所以呢没有看到那个车是那个形状啊，上面坐满了人，是因为那是区间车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又来了啊，过了1个多小时，我们又来了。据说5点的这辆车是可以做的很夸张的啊！他们这车分很多种，看到也是运气啊。对，然后呢，纳兰呢这儿就不让他去拍这个了，因为有点危险。我安排他上顶上给大家拍这个俯拍啊。哇，那厉害了！然后我跟阿爽去体验一下里边到底什么样，上面到底什么感觉。我们从底下上到上面来了，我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儿啊！你们看看啊，这里边好多铁丝网，并且这个蓝色的棚子上也有好多铁丝网，你们看到了吗？这一排一溜到那边啊，全是铁丝网，这是干嘛的呀？就是有人去这边前面，然后去上面那个火车的上面，所以他们做这个就是不能上面做吧？你说逃票是吗？逃票啊！他怎么上到这上头的呀？从这儿跳下去。哦，从这儿跳下去。哦，这有一个杆子。哦，从这儿到这儿跳到那个蓝棚子上，从蓝棚子直接蹦到火车上是吧？对。哦，还有这种方式，多危险啊！拦起来了。哦，所以都给弄到这很扎手的东西就不能逃票了啊！兄弟们啊，车来了啊，看看啊，上面一如既往的啊，虽然人不多，但是也坐了一小撮的，看见了吗？哦 ，very nice！ 看看啊，他们啊，都像这个列队欢迎一样。兄弟们，看看啊，他们怎么下来？这小哥们正在从中间下来啊，看看，哇！他们都从这儿，我都爬不上去。看看，他这有梯子。他这有俩脚凳啊。踹着那个上面连接轴。这么下来啊。哇，这得腿长，腿短了上不去。阿爽，嚯，他们从窗户那儿翻下来了，嘿。看看啊，兄弟们啊，这车是无所不能，好多人就直接从窗户这儿就下来了。这哥们儿就从窗户这儿下来的，上面就开始在走了啊，各种各样的。你看这老人也是啊，有着急的。哇塞 ，very nice。这个我感觉我都上不去啊，而且我感觉它是区间车啊，上去又给我带走了。哇，这味儿哦，我的天哪，我都快吐了！不行，这味道太浓郁了。你们看看啊，整个都塞满了。这个一下来啊，人潮汹涌，人潮波涛。哇，上面还有好多人啊！来，咱们看看
来，哦，他们也驱赶他们，看，他们不让他们在上面坐着啊，给轰下来了。哦，看来在上面坐着也是不合法的。哇，你们看看啊，他们这儿就跟咱们春运似的啊，人非常的多啊，very多。你好 ，hello。哦，哦，你看，开始他们车饭都是拿脑袋顶了一个盆啊，非常的有意思。看看，哇，一个红胡子老爷爷，哦，红胡子啊。兄弟们啊，今天给大家在这个火车站守了一天，就希望能给大家拍到那种盛况。但是没办法啊，今天人太少了啊，车顶的人也比较少啊，希望下次能给大家拍到那种放花一样的盛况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就这么着，爆赞！